小马，你好好看看这个什么什么韩啊，你也是律师，你看能不能想办法帮我应付一下。没事，伯父，嗯，把心放肚子里啊，这事有我呢。凭这么张破纸就想勾咱20000块钱，想钱想疯了，真是的。我现在就给我那帮哥们打电话，啊，那个同事。给我那帮同事打电话哦，咱商量个对策。嗯，他不要勾咱20000块钱吗？我先告他，我让他赔咱20000块钱，不结了吗？哎呦，小马，这我心里就踏实了。哎呀，好，哎呀，有你在我身边啊，我真是省心呐。啊，我来，您坐，您坐。好，行。哎呀，这段你跟小花怎么样啊？挺好。哎，打算什么时候领证啊？啊，领证啊！啊，对，领证，哎，领证。啊，是这样的，伯父，嗯，我觉得吧，我和小花现在年龄还小，我觉得领证有点太早了，您说呢？你这话说的，等什么呀？等？你现在已经老大不小的了，真是的。你是不是不想娶我们家小花？你想反悔啊你啊？不是伯父，您看您说的哪儿的话，我巴不得娶小花呢。他呀，现在是这么回事儿。嗯，我这儿没问题呀，我随时娶都可以呀。他关键是您家那小花，您不知道。你是老爷们儿，老爷们儿得主动点儿，知道吗？我，哎，小花啊，从小是让我给宠坏了。是啊，可是心肠不坏，虽说有点倔啊。这个打小就爱跟男孩疯跑，哎，对了，你要是没事儿，带他上郊区，什么爬爬山、游游泳的，挺好的，他喜欢。好，另外呢，这孩子是不爱吃甜的，爱吃辣的，啊，知道吧？哎，不爱吃甜的，爱吃辣的，对，啊，对，爱吃甜的，爱吃辣的，爱看电影，爱看电影，对，爱看电影。我跟你说这些，你明白什么意思吧？明白怎么能不明白？哎，好，谢谢伯父。要说小花这孩子也挺可怜的，从小就没了妈，将来娶了她，你得对她好啊。哎，伯父。我觉得您对小花真的挺好的。哎，可怜天下父母心呐。等你以后有了孩子，你就知道了。行，别走了，晚上在这吃吧，我炒俩菜去。哎。对不起，前天太忙，没有赶过去参加聚会，没能见到你，很遗憾。我今天在网上等你。你好，我来了。我知道你会来的，一直在等你呢。你怎么知道的？预感，男人的预感。
我还以为男人的感悟力比女人都迟钝呢。你分人，在某些方面，男人的感悟力要比女人强。吃饭呢，食堂都下班了，你也不看看几点了？哎呦，真是过点了。到对面那老乡吃吃点吧。不用自己掏钱吗？小田，姐姐点。又是我。不是你吃我的时候，快快快！行，那边也没了。哎，对，媳妇放下了啊。哎。干吃啊！请你喝杯水。你为什么叫星期五呢？你跟鲁滨逊有什么关系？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星期一是我大哥，星期六和星期天是我小弟。后来。星期五在星期六到自然博物馆找到了恐龙。你是星期五？哎，来坐一坐。你怎么知道是我呀？哎，你不是在网上跟我说过吗？说你是自然博物馆里讲解员里最漂亮的那个。嗯，我是开玩笑瞎说。我觉得还是蛮客观的。上礼拜网友聚会我去了，你不在呀？我出差了。哦，什么工作那么忙啊？哎，写字儿的，说好听点的叫自由撰稿人，就是给那些杂志啊、报刊什么的写文章的。挺好的，这工作有知识有文化。就是累，忙。哎，你怎么样？说说你的生活。哎呀，我还是老样子呗，两点一线，家、单位、单位、家。那有点单调哈。嗯，现实生活就是这样，没办法改变呀。嗯。哎，你的生活过得怎么样？嗯，不怎么样。不瞒你说，前几年跟我太太离婚了，有个6岁的孩子，跟他妈。哦。我现在就一个人，说好的呢叫天马行空，其实就是一人吃饱了全家不饿。那你一个人不觉得孤独啊？确实挺孤独，哎，咱不提这个，说点别的。行。哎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我这儿啊有个小礼物要送给你。我前两天啊去那个湖南的凤凰采访，在一个土家族的大姐手里买的一个簪子，我想你的头发可能用得着。哎呀，上来就收你礼物，谢谢啊。哎呀，别客气。哎，你现在可以把你的真名告诉我了吧？哦，你送我这个就为了这个吗？没这意思。我叫周小红，你呢？我叫李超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哎，我也很高兴。走。
宝宝，考试多少分？100分。真的？那我得奖励你啊。嗯。爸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来看看你啊。爸，你怎么出来这么长时间呀？爸爸忙嘛，想爸爸了？想。哎，爸，你买新车了。漂亮吧？真漂亮。爸，这什么车呀？这叫阿斯顿马丁，就是电影007专用的，厉害吧？真厉害，爸，你就007。哎，想不想跟爸爸兜兜风去啊？想。好，走，上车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回家做功课。我功课已经在学校做完了。那也不行，回来回来。哎，我不嘛，我不要紧的，我带他玩一会儿就回来啊。没事的。走，上车。哎，我走了。注意，注意安全。宋朝的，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对不起啊，我这刚睡着了。客气啊，你回来怎么也不说一声啊？我还准备准备。我这也是临时决定，突然回来的。哎，你轻点。那行，我给你做饭去。哎，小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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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咱今天呢不在家里吃了，咱们出去吃吧。早上咱买的菜什么都现成的，干嘛出去吃？那个，咱们还是出去吃吧。干嘛要出去吃啊？我那想是，昨天刚穿的。你想什么想？想说什么就直说，磨磨唧唧。补课。补什么课？补咱们结婚纪念日的课。其实那天呢，真把咱们的结婚纪念日给忘了。我这不是下了飞机才突然间想起来。咱们呢，今天把它补回来，看看好不好？哎，我的西湖春呢，把房间都订好了。他们服务员说了，咱们那房间特别好，打开窗户就能看见湖景。你打扮打扮，咱们呢也浪漫一把。哎呀，西湖春呀。那儿多贵呀、啊！不贵，再贵我也愿意、啊。真的不心疼钱？不心疼，咱这不是好几年才过一回节吗？那好吧，你等我会儿，我换件衣裳。哎，我换好衣服之前，别偷看。看了不愿意看了。啊、哦，不看不看。哎呦，烦死我了！这都找一下午了，哪儿？哎呦，找不着，找不着，师傅真找不着了。再说了，你说，为那么一讨厌那么一老娘们，你说咱至于吗？哎，您听他呢，他找什么律师？您让他找去，这都多少天了？这不是没什么动静吗？他就吓唬咱们呢。您别害怕，有我呢，师傅啊，没事。少废话，少废话，赶紧找。我哪儿找去？我跟你说啊，人家非要这照片不可，肯定是有人家的道理。什么道理？哎，我说师傅，那与其这样啊，咱还不如就上门，您就直接给他照两张得了，你省得叨叨的，他太烦人了。要说也是啊，您非较这劲干嘛呢？咱也不知道他那个他那照片里照的什么东西呀？啊？哎呀，那好看吗？嚯！怎么样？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哎，好看，那咱们准备走吧。哎。
我的书不用了，我这儿走不开，你先回去吧。什么钥匙？真钥匙我拿着呢。哎呀，别看了，走吧，走。走。姓李的，你真卑鄙！你把我儿子还给我？什么？你混蛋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个事儿还没完，就算是告到最高人民法院，我也不会让你得逞。你等着！混蛋！欢迎先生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先生，您和我们经理认识啊？我们是老朋友了。您这边请。哎，好。那您找我们经理有什么事儿啊？公事。啊，公事。公事。啊，先生，前面就到我们经理办公室了。哎，您跟着我来啊。好。先生，您这边请。谢谢啊。哎，没事。冯总。你来干什么？您听我说啊，冯总。您要的那个相片，我们找了好几天，还是没找着。我估计啊，可能是有人拿错了。这样，您把取相片的小票给我，我们接着帮您查。同时，作为道歉和补偿，我们温馨的家照相馆决定，免费赠送您和您爱人一套婚纱纪念照。这个东西现在很流行的。我呀，过去是国营照相馆的八级摄影师，在我们那个圈子里边，我还小有点名气，保证您和您的爱人满意，您看怎么样？出去。您说什么？马上出去。小凤同志，您怎么这么说话呀？啊，俗话说得好，杀人不过头点地，伸手不打笑脸人呐。啊，何况我还是一国家级的劳模呢。你且不说这个，就算您看着我是一个上了年纪的人，您也不应该这么跟我说话，对不对？小李，哎，冯总，你马上让他出去。哎，别碰我啊，我腰不好，脖子也有毛病。告诉你啊，老板不欢迎你，赶紧走。嘿，还没了王法了。行，行，我不跟你们一般见识。讲理！哎，周先生，您请留步。干嘛？你还想跟我过过招啊？你别看我这岁数，动起手来还真不是个儿。哎，不，我不是来跟您打架的，我是有事儿想告诉您。什么事儿啊？这刚才的事儿事出有因，这我们冯总今儿输官司了，所以他心情不好，还请您多包涵啊。他输了官司就拿我们平民百姓出气啊？他还别以为自己有俩臭钱有什么了不起的。哎，周先生，您别这样。这冯总之所以输了官司，那完全是因为你。什么？怎么会因为我呀？您弄丢那记忆卡里边，是我们冯总的丈夫在外边出轨的照片，那是我们最有力的证据。现在呢，证据没了，冯总他直接就输了官司，而且啊，他还失去了他一手带大的儿子的抚养权，所以他才跟您着急呢。啊？这我真不知道啊。那您看我能帮上什么忙？晚了，您啊，就请理解一个失去孩子的母亲的心情吧。再见。哎，没事吧你？不舒服啊？那个没什么，可能是累了吧。那你赶紧吃饭呀，吃了饭就好了。走啊！先生，请慢用。啊。老公，为咱们的结婚纪念日干杯！
嗯，你慢点喝。啊。哎，你先吃点东西再喝，刚才不是难受吗？啊。这个做的还真挺漂亮。哎，我说小黄，嗯，我们俩结婚几年了呀？故意问我是吧？五年。这些年，你从来都没有欺骗过我，是不是？当然没有了，真的。真的吗？真的呀。哎呦，今天是咱们的结婚纪念日啊。嗯。你看你穿这么好看的裙子，这么漂亮的高跟鞋。嗯，你以前穿过没穿过？以前穿过一次，哎，是不是脏了？你看，没有，挺好看的，穿过是吧？哎，那你记不记得你上次穿这身衣服干什么去了？哎呀，没干什么，就是随便。不不不，你别给我打岔，你就好好跟我说，你究竟干什么去了？我什么都没干啊。真的吗？嗯。你撒谎。你才撒谎呢。那行，那我给你提个醒啊，就是几天之前我给你打电话，啊，对，就在那个你们博物馆旁边的大街上头，你就穿着这身衣服，还有这个好看的高跟鞋。当时我给你打电话，我说你在干嘛呢？你告诉我说你在博物馆里加班，可是你当时根本就不在博物馆里加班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跟踪我呀？是，不是，我是无意中看见你的。无意？你那无意怎么那么巧？怎么那么巧啊！撒个谎都撒不精彩，人真没劲，真没劲。谁没劲？哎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别动不动就走。我你干嘛？咱俩跟着拉大锯啊！我咬你！我咬你！你告诉我，究竟干什么去了？我就不说，就不说，气死你！所以我就说你撒谎吧，你心里头有鬼。你要是没鬼，你凭什么不敢告诉我你干什么去了？啊！我告诉你我干嘛去了。你那天跟高富帅我们约会去了。你拉着手，你别动啊！我们还搀着胳膊，我们还牵走了，我们还那个了，气死你！你说你一个女孩子嫁的，你真无耻！你才无耻呢！你会骂别的吗？啊！你现在这么生气，就会说个你无耻，小家子气。好，是你逼我的，你简直太无耻了，你！哎呦，我来早来巧，嘿，哎呦！哎。放那儿是给你吃的吗？哎呦，哎呦，这肉好香啊！嘿，太好了，师傅师傅，您跟这耗什么呢？这这么好吃的饭，您得补点营养。行行行行行，哎呦，小花，你都不知道啊，今儿师傅那累呀、啊，我跟你说，那家汗珠子啪啪往下掉啊。我跟你说，你怎么着，你得让师傅放松一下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干嘛呢？你让师傅喝呀，别找借口啊！行，我不喝，想喝你就喝吧。您不喝，我喝什么劲呢？那我也不喝，我得跟您保持一致。行行行行，别跟我这装啊！哎，不是，喝喝。哎，是是是，哎哎哎，行行行行，那我去尝尝。好，哎，嘿，你说这太香了，你做的真的。哟，姐，你回来了啊！嗯，哎呦，哟，爸，您刚吃饭呀？回来了，您不是和李晨外边吃去吗？嗯，他单位有事儿。哦。姐，你回来的正好，你看今天爸做的炖肉没事了，真的特香。你们来两块尝尝。你们吃吧，我吃过了，走一路挺累的，我先歇会儿。哎，你看，你们都错过了，这多好吃。爸正和李晨吵架了，赶紧吃，吃完去看看他去啊！哎，穿那么好看，吵什么架？你往跟姐夫约会？你说的这是人话吗？这个？哎，别别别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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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是我呀。哎，怎么是你啊？不想让我给你打电话呀？嗨，那哪能呢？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干嘛呀？才走了几天就让我回来？不是，这不是一日不见如隔三秋吗？讨厌！哎，我这心里，喂，喂，喂，哎，怎么回事？信号不好，你等会儿啊，喂，喂。
怎么了这是啊？能听清吗？哎，等会儿，不行，还不太好的。老周啊，哎，现在行了。了嗯，那个你在那儿挺好的吧？啊，习惯吗？还行，就是吃的不好，还是你做的饭好吃。哦，那你早点回来呀，我天天给你做好吃的呀。姐，嗯，你怎么了？我看你今天挺不高兴的。没有啊，还说没有？你看你那脸，辣的跟长白山似的。胡说八道，你才跟长白山似的。你跟我说说呗，咋回事？让我帮你分忧解难。哎呀，我这忧啊，你是分不了了。你呀、啊，还是把你自己那些破事儿管好吧。切，你这是怎么说的呢？你忘了小时候了？黄狗那帮臭小子欺负你，还不是我带着人收拾他？现在路口见着我还躲着我走呢。哼，你那个叫暴力倾向。对那些能说理的人咱说理，对那不能说理的人，暴力是解决问题最好的方法。去，姐，你快说说吧，你到底咋回事？说说，你姐夫的事儿。你猜就是他的事儿。咋了？看见那红裙子了吗？就是那衣裳惹的祸。我上礼拜穿着它去见一朋友，没想到在街上让你姐夫给撞见了。可是他当时没认出来我，就是盯着我背影一直看。今天你姐夫出差回来了，本来我们打算出去吃个饭，过个结婚纪念日，这不挺好的吗？嗯，那你说我总得打扮打扮吧？是。哎，你说李娟这人多鸡贼，见一次就记住了。我一穿上这裙子，他马上就认出来了。呵，到饭店里对我这一通审问呢，没完没了的，给我惹急眼了，跟他吵了一架，饭也没吃就出来了。瞧你那脾气，哎呀，我当多大事儿呢？不就这么点事儿吗？这我姐夫也真是的，小心眼儿。哎，是不是知识分子都这样？什么知识分子？就是一变态。我跟你说，小花，我那次出去就是参加一个网友聚会。跟姐夫说，姐，那我站你这边。嗯，这假古文真够过分的。就是，可是姐，你要真有什么事儿，你可得跟我说，你就得让我帮你参谋参谋。你帮我参谋什么呀？你参谋个屁！你周小花，快！这不是哟，花回来了，爸。姐，说曹操到了，我不理他。没事，你放心，我现在就让他给你道歉去。哎。他现在可是猴吃蒜啊，疯狗一个，你甭激他，他说跟你吵起来。我跟他吵什么架？我吵不着。我跟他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，我让他马上跟你道歉。烦他。这回你得听我的。行，都听你的。不早了，休息吧。好，再见。哎，别挂了，还没说完呢，这真是。干嘛去啊？找我姐夫去。怎么还没吃完饭呢？不吃了。气都气饱了。哎呀！吃饭的时候不要打扰。哟，胡儿，来，你喝一口。嘿，小花，不是，小花怎么了？谁惹你生气了？谁惹我生气了？你自己怎么样？你不知道啊？哟，嘿，花儿，你为你姐的事儿来的吧？哎呀，你说你姐这个人真是……不是姐夫，不是我说你，我姐都气成那样了，你还有心思在这吃饭喝酒？你真行你！不，这不是行不行的问题，人是铁，饭是钢，我饿得慌呀，我真的挺饿的。姐夫。你说我姐跟你结婚这么多年怎么样？你平心而论怎么样？蛮好的，蛮好的，还蛮好的。你真行，姐夫。我姐为了你能当这破教授，是又做饭又洗衣服，什么苦都受了啊。最后你把她气成这样，你还有心思在这吃饭是吧？不是，你真行你。小花，不是你眼睛怎么可以瞪得这么大呀？我是你姐夫呀，对不对？你讲讲道理好不好？你说我今天把饭菜都买好了，是他先跟我不主动好好说话的，然后他就气跑了。你说他脾气那么大，肉大沉沉的，我拦都拦不住，你知道吗？什么肉大沉沉？哦，合着还我姐的不对了是吧？那也是因为你胡思乱想才造成的。哎，我怎么胡思乱想了？我怎么胡思乱想了？不是姐夫，我说你啊，
你这脑袋能不能赶紧进化到5000年以后？别一天到晚这脑袋就扎在那甲骨文里不出来，你也心疼心疼我姐。这什么年代了啊！我姐穿个短裙高跟鞋出去约朋友吃个饭怎么了？这现代女性不都这样吗？很正常。我跟你说，我觉得她不太正常。是你可以穿短裙，可以穿高跟鞋，可是她为什么欺骗我呢？为什么要跟我撒谎呢？你说你明明不在博物馆加班吧，可她偏偏说她在博物馆加班。你说你不在博物馆加班，你就跟我说你说你怎么那么能说呢，姐夫？什么呀？啊，合着你的意思就是说，她不告诉你就代表她肯定有问题？差不多。不是姐夫。你想想，你从小到现在就没撒过谎，一次都没有？有，不多。那不还是吗？姐夫啊，现在生活是允许这个善意的谎言的，是不是？尤其是女人要保持一点神秘感，一点小隐私，这样才可爱，才有魅力，是不是？啊，我的大教授姐夫，你不会不明白这个道理吧？哎，花儿，你跟我说这些话，好像有点道理。什么叫有点道理？我这是肺腑之言。哎，你不就喜欢吃这鸡蛋西红柿面吗？趁热吃吧。您吃吧，爸，现在不太饿。哎呀，不饿也得吃，你光生气不吃东西哪行啊？嗯。谁跟你说我生气？哎呦，行了行了行了，别跟我这装了啊！那小花都找李全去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一会儿人回来，你态度好点，听见没有？我干嘛叫态度好点？又不是我的错。你看，我跟你说，两口子过日子过的就是磕磕碰碰，不然的话那叫过日子吗？还对吧？我觉得李全人不错，哎，一门心思人扑在科研上，对吧？那甲骨文咱们一字都不认识，人家认识2000多呢，就凭这一点你就得跟人道歉。爸，那要凭这道歉，我还不到了死去啊？不就是一个破教授吗？我干嘛要低他一等啊？哎。我不是说要你低李全一等，我是说咱们都得尊重知识，知道吗？爸，您少打着尊重知识的幌子，满足自己的虚荣心了。您怎么想的？我还不知道啊。啊，您就想着出门让咱们街坊四邻都说老周啊，那女婿找的真好啊，大教授什么的。这完了，爸，您脸上就特有光是吧？啊，对了，啊对对，那也对呀、啊。不嫁教授嫁一二流子，我脸上有光啊！您放心，我不嫁他，我也不会找一二流子。哎，爸，您说都什么年代了，我觉得您这思想是不是该变变？你就说小花结婚这事儿啊，那个马文杰，您才了解他多少啊？叫小花跟他结婚？我不用了解多少，我跟你说，我那天都跟他父母见面了，已经。嘿。跟父母见面能说明什么呀？能说明他人品好，能跟咱小花过一辈子？我看不一定。现在世道多乱呀，人心隔肚皮。嗯，这话说的倒是有点道理，还。哎，所以老爸，嗯，小花结婚这事儿，您是谨慎谨慎，还需谨慎。啊，知道知道，我知道。您知道，我就这么一个妹妹，我特别疼她，就她那傻不拉几的性格。要碰见坏人，一辈子吃亏。好，好，好，行，赶紧吃。姐，哎，我把你们家出土文物带来了。李全来了。哎，李全来了。好，小红，你说你明明不在博物馆加班吧，你偏偏告诉我你在博物馆加班。其实你完全可以告诉我你不在博物馆加班。如果说那个谁，你看李全都来了，都说胡话了都，你怎么还耍态度啊你？我耍态度？他骂我的时候什么态度啊？哎呦。这可不太对啊！我承认我的言辞是有些过激，可那绝对不是纯粹意义上的骂人啊，这不符合我的行为规范和做人准则。你听听，那什么行为规范、做人准则，对，这么有水平的话，也就李全说得出来。你屁水平！哟，迂腐！不，哎，你是那个李全，不跟他一般见识啊！不会不会，那个今天晚上你们俩没吃好，我跟小花也没吃好，咱们重新开席。咱俩喝一口啊！好，好，好，别找借口啊！吃饭可以，喝酒不行。啊，行行行，喝酒不行。你一人喝，一人喝。没错，没错。对。干嘛呀？偷大神大晚上的。你怎么还跟我生气啊？跟你这种人生气用不上。哎，我这种人怎么了？我这人好着呢，诚实顾家，有修养，有品位，有学识，有才干的，在单位他们都喊我小四有。有什么呀？有，
就你今儿说那些话，四害吧你？什么四害的像话？我跟你说啊，我今天说那些话呢，是气话。说老实话，你今天穿这身衣服真挺漂亮的，就是有点太性感了。我担心别的男人看见你这样会有想法，我那不是嫉妒吗？什么玩意儿他？你不是说我性感吗？那我告诉你啊，从明天开始，我天天走性感路线。怎么着？怎么着？你事儿多。我说老婆，你性感行，但是我有个要求啊，以后你在家里头这么性感可以，咱出门在外呢，咱还是穿得保守一点。家里跟你性感有什么意思？我就要出去性感才有意思。你敢？我跟你说，从明儿起你上下班，我跟你说，我都得把你盯牢了。你看我敢不敢？打明儿起我就穿特别性感，露大腿、露腰，哪儿都要整齐。你现在好不好？先生您好，哎，您好，您好，您这是华龙商贸有限公司，是的，哎，我找一下马文杰律师，我们这儿没有律师啊，啊，您是新来的吧？你好像对公司的人都不熟啊，先生，我在这儿已经工作三年了，这里所有的员工我都知道，哎。我想问，你出来一下，我有事儿跟你说。爸，我问问你，这马文杰到底什么人呢？什么什么人？他我男朋友啊。你别拿男朋友说事儿啊！我怎么觉得他是个骗子呀？您说什么呢？怎么可能呢？今天我按照他给我名片上的地址，我找他们公司去了。人家说根本就没有马文杰这么一人，你说他不是骗子是什么？哎，哟，伯父。您找我，啊？伯父怎么了？不舒服？小马，哎，你坐下。好嘞。你大点声。啊！小马，哎，你跟我们家小花交往有一段时间了啊，你觉得我们家人对你怎么样？伯父，您看您说的，我在家里头都总跟我爸我妈说，我说您看看伯父啊，对我都比你们俩对我好。我们是真心实意的对你，是吧？对对对。可你怎么能跟我说瞎话呢？伯父，我没弄明白您指的是哪方面啊？小马，你要不承认的话，那以后别上我们家来了。你跟小花也一刀两断，从今以后咱们别再来了。哎，伯父，我觉得这事儿您得跟我说明白。我不知道我哪儿做错了。你想想，你再好好想想。我没什么好想的，伯父。我自认为马文杰对老周家是天经地义，而且是掏心窝子。不信的话，您问问小花。小花给我打电话，我外边谈着生意呢，电话里头说的又不清不楚，我以为您那儿出了什么事儿。我把生意撂下了，我打着的马上过来，我以为您身体不舒服，我差点把医院都联系好。伯父。我都已经做到这份上了，我问问您，我怎么对不起您了？好，这就是你给我那张名片吧？对啊，华龙商贸有限公司法律顾问马文杰。嗯，
我今儿就上你们这个华龙公司去了，人家跟我说你根本就不是那公司的人。哎呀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伯父真去华龙商贸公司了？问对人了吗？我跟你说啊，我还就找到你们那个什么人力资源部的经理，管人事的，专门管你。小花，我说什么来着？好人不能当吧？当了好人以后，你听听他们怎么说。早上起来照照镜子，发现我还是那个样子，一样的眼睛，一样的鼻子，只是多了几根花白胡子，辛辛苦苦养大几个孩子，一家人住着一栋房子，虽然没有家财万贯的影子，生不起病就要有个好身子。这一天一天老了，我也不能甘愿寂寞，这心里的事儿我可不想这么憋着，那鸡毛蒜皮说不清到底是谁错，最怕的就是守着空巢数着时间过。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忙忙碌碌中找点乐子，就算当上皇帝老子，团团圆圆的一家子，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孙男弟女们全是孝子，有个老伴陪我过一辈子，其实幸福就是这个样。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忙忙碌碌中找点乐子，就算当上皇帝老子，不如团团圆圆的一家子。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孙男弟女们全是孝子，有个老伴陪我过一辈子，其实幸福就是这个样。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忙忙碌碌中找点乐子，就算当上皇帝老子，不如团团圆圆的一家子。生活就是过日子，孙男弟女们全是孝子，有个老伴陪我过一辈子，其实幸福就是